这个是录音器材哦，然后这个是录音师小龙，哦，这个是录音师小龙。那这上面这些录音器材，这是比较专业的。如果你是用手机或是用相机，那基本上它本身就有录音的功能，你就不用用到这一些，只是让大家知道说目前电影他们所使用的器材会是什么，哦，他们使用的器材会是什么。然后这个是灯，你看一颗灯比人还要大。各位，这种灯在冬天的时候非常好用。错。我就知道你们一定会说取暖。告诉你，这种灯我们拿来干嘛？烤寒极。我跟你讲真的哦，有一次我第一次去拍片的时候，哦，那时候刚从公司训练完，第一次去拍片，然后一个老灯光师，他们就叫这么大一颗灯，然后就在山上哦，真的在山上。然后呢，那时候我就跟他一起坐，我就开车，他就跟我讲说，转了，然后阿全嘛，转了，等一下路过哪边的时候哈。那边刚好有卖鱿鱼，因为他已经跑遍全台湾，他都知道了。那边有鱿鱼，那边有卖番薯，大家记得下去买。哦，开，那下去买完了。灯光师啊，我们又没有东西，这些东西买起来要干嘛？晚上要吃嘛，不要吵，开你的车。我就继续开，我就一直开。好，到现场，那是早上哦。然后到了现场之后呢，因为灯光纸会有所谓的锡箔纸嘛，那锡箔纸就是我刚做反光板面要贴的要用的。他就留了一捆下来，我也不知道什么用意，反正我第一天去，然后拍，早上开始拍到下午大概4点，哦4点多的时候，我忽然就闻到怎么有烤鱿鱼的味道。可是后来我左看看右看看，没有任何的烤肉架，都没有，怎么会是这个样子？然后忽然间导演就跟你讲啊，停，好，所有人休息10分钟。我转头过去，因为我们助理都要先看那个师资辈跟我讲说休息，我们才能休息嘛。转过去看他要不要叫我们休息，结果转过他第一个动作是把灯打开，然后从里面拿夹子夹出来鱿鱼。啊，天哪！我那时候才知道说原来这种灯它可以拿来去烤鱿鱼。然后后来到了下午之后，晚上的时候又闻到烤韩吉的味道，也没有啊，怎么会有韩吉的味道？打开也是韩吉从里面拿出来，可是不能拿太大哈，你拿这么大一颗的不会熟哈。我试过了，通常不能拿小小颗这么柴的这样子。所以有时候我们拿这种灯出去拍片的时候，我们都会买一些小东西去弄哦。你看拍片其实很多时候是蛮好玩的。哦，这种灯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再来就是拍电视剧的时候用 Red One， 哦，就是这台机器，哦，就是这台机器。然后上面这个呢是滤镜的号数，哦，这是滤镜的号数的代表。这个各位，这叫上高台。哦，这是我们在拍电影的时候，将机器你看搬到高台上面，这是4节高台，大概在2层楼高。哦，2层楼高，那多大？上面有多大？大概这张桌子的再1倍，哦，就是2倍大，就这样而已。上面的空间就这么大。然后把机器搬上去，由上往下拍，哦，这是另外一个摄影技巧的特殊的效果。然后这个呢是手臂，哦，这个是小的手臂。将摄影机放上去后，你有看见很多镜头，它是这样子有没有？这样坏过来，然后这样拍过去，然后不然就一个像有弧度一样这样子咻，有没有？然后跟超人一样嘛，跟着一起走，就是用这个。哦，他就用这一种的器材拍的。那各位在拍微电影的时候，其实这一种的器材是最常用到的。好，这种器材是最常用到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灯哦，各位看哦。这颗灯上面这一个哦，这个橘色我们就称之为滤纸，这是85滤镜哦，这是85滤纸，它的颜色是橘色哦，它的颜色是橘色。然后这是手持摄影机，就是刚那个早上一开始我跟各位讲的 Epic， 就是这一台哦，非常小，它非常小，所以比较轻，适合在手持的时候使用，哦，适合在手持的时候使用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所谓的长焦距的镜头，哦，长焦距的镜头。这是我们的灯光师，看起来像土匪哦。所以我每次都笑他哦，我们跟他很好，这灯光师我们跟他很好，叫火哥，哦，叫火哥。那这灯光师呢很有趣，哦，他很厉害哦，不要看他这样像土匪，他很会做手工艺品哦，他很会做手工艺品哦。之前我们做一个手链袋子。那临时做的，那导演要找不出来，就跟他讲，我哥你要做一个链子哦，然后马上等一下要拍，20分钟要把它做出来，很厉害，这个灯光师。那我们跟他很好哦，
这是摄影机哦。好，这个接下来这个呢，就是可能大家会看到的重点，这是相机。这个架子，哦，这个架子要价7到8万块。这个架子，如果各位要买的话，是价值7到8万块。而且这个东西南部没有卖哦，在台北，各位上网去搜寻谢石，哦，谢石摄影器材专卖店里面就会有。哦，那这上面呢，我跟各位讲哦，相机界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你要嘛就拿摄影机拍，你要嘛就拍一张一张的照片。他既然把摄影机给架在脚架上面，然后弄了一堆有的没有的，你看有没有荧幕、电池、论棒、手把，方便手持，有没有这样跑来跑去？相机界很奇怪一个做法。可是通常在拍片的时候，为了手持的稳定度，这一个是最好的一个方式哦，这个是最好的一个方式。然后这一台就是 Epic 哦，这是在拍那个水饺嫂的时候，就是拍广告的时候我去拍的哦。然后这是它机器哦，有这么小，因为刚刚看哦还不是说很清楚。那这个应该看得比较清楚，它就大概这样子而已。哦，它的范围非常的小。然后这个是车拍架，哦，这个是车拍架。各位在看那个车子的广告的时候，哦，它为什么可以在路上到处跑，跟着车子一起跑，就是用这种的哦，就是用这种东西。然后摄影机就架在这边，所以摄影机哦，摄影助理如果没有把摄影机架好，那个嘣掉下去，100万就没了。哦，那台机器可能价值400、500万哦，不一定哦。那可能没有弄好，它就掉了哦，就没了。所以通常这个是阿龙片厂哦，那个北部的那个林口阿龙片厂，他们里面的一个器材，他们里面的一个器材。然后这个，哦，这个就是刚刚我讲的那个灯，目前台湾有这个叫18K， 哦，18000瓦。那这个呢，我们可以做一般的，比方说我要做日系夜拍。或是夜系日拍，我们要做一些灯光效果。那如果日系夜拍什么意思？就是早上的戏，晚上拍，可是你的光要打成早上，这个叫做日系夜拍。那夜系日拍就是把晚上的戏拿到早上去拍，可是你要把你那个场景做成是晚上。日系夜拍比较容易哈，夜系日拍可能会很累哈，因为如果你是在外景，你就疯了。对啊，在外景就疯了。想象你把操场全部遮起来，变黑看看，对不对？这叫做日系夜拍哦，把夜系日拍哦。那这时候你把全部操场全部遮起来，那需要多大的力量？靠多少的布去把它遮起来？哦，所以夜系日拍如果是选在外景，你可能就疯掉了哦。一般来说，通常你要做这样子反复、时间不定的拍摄手法，一般来说都是室内会比较多。哦，室内比较多，因为它可以遮的东西比较多。像你看这间教室里面，我只要把这些帷幕拉下来，然后呢可能旁边打灯或者旁边弄什么灯，我就可以把它变成是像白天一样，哦，绝对可以，哦，这绝对可以。然后这就是手臂，哦，这就是手臂。那这个呢就是一般的所谓的电影镜头，哦，一般的所谓的电影镜头。这个电影镜头哦，相当于一台 March 哦，一颗。不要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颗。几台 March 来，我讲真的哦，这一颗至少都20、30万哦，所以拍电影的器材非常的贵，所以为什么现在很多的微电影，绝大部分都会使用相机或手机去拍，因为低成本。哦，除了低成本之外，你所用的器材不小心弄坏了，你也不会心痛。那这个不小心弄坏了，业界有个不成文规矩哈，谁弄坏就谁赔，谁弄坏就谁赔哈。你弄坏这一颗，那可能它原价，比方说20万，那可能公司给你打个折，可能17、18万，来就赔吧。所以通常在拍摄的时候要注意器材的保养跟保护，就在这里哦，因为每一个东西都很贵。这我哦，这是在拍大学音乐教室的时候，这是在那个苗栗哦，苗栗我是在那一边。然后这一台就是 Red One 哦，这一台就是 Red One。你上我的 FB 里面就看到这一张了哈。然后现在的灯哦，已经进步到以前哦，下雨天灯只要遇到雨，它就会烧掉或爆炸。真的哈，灯遇到水，如果它太热的话，散热不及，水灌上去它会爆炸，是真的哈，会爆炸。所以它现在就做防水装置。哦，阿瑞他现在就做了一个新的防水装置，你下雨天或者不小心泼到水，还不至于马上。